最近团进团出的定义，大家要听好杨宝桢的说法，因为杨宝桢是在党团里头，从头开会到尾他都在的，所以他把里面的所有状况都跟大家讲了一遍，各种方案都有可能。我们在带团的时候啊，有一种叫自由行，有一种叫团进团出。一般带团进去共攀啊点的时候，会跟所有的团员讲说，现在2点钟进去，3点钟再离开。我帽子一转到戴到后面的时候，就全部离开。入去内底，买手表啊，买选酒，买烟罗，拢又在你，我拢无甲你管。3点就一定拢爱出来，这种叫做团进团出，一定要进去，而且一定要出来啊，这叫团进团出。起码民众党的是安尼。这一次立法院院长的选举，民进党赢51张票。国民党有54张票，你两个无党，拢算国民党的登记，拢是安尼好。所以即马民进党差几票？民进党差6票，够我都过半。民众党有8个，所以只要有三个人投了韩国瑜，剩下5票投游院长，游院长还是落选。所以民众党只要3个人投了韩国瑜哦，投了3个、4个、5个、6个、7个、8个投韩国瑜。就是韩国瑜当选。好，那柯文哲知不知道这8个人谁要投谁？柯文哲当然知道啊，经过这2个礼拜开遐尼侪会，看到游院长去，看到韩国瑜去，每一个人的肢体动作，那个笑容，那个脸部扭曲 的表情，然后呢，到的时候想要站 C 位，站旁边，要不要抱一下？要不要？各式各样，那8个人的动作，柯文哲都看在眼里。所以柯文哲知道这个岛上，那个岛上，这个岛上。所以柯文哲明天会宣布，或者2月1号再宣布，因为他们最想搞暧昧。柯文哲知道答案了，所以他们的团进团出，我判断最后最有可能的方法，就是每个人秉持自己的良心，自己决定要投谁。我们民众党没有在党意架凌驾民意的，党意不重要，民意比较重要。每一个人秉持自己的良心，你想要投谁就投谁。我先请教义川哥哈，是这样，因为呢，本来柯文哲是说1月28号要先底牌，对不对？啊，今天已经30万嘞。他们底牌要拖到2月1号之前，1月31号才要掀开了哈。那比较好笑的是呢，我们其实有一种氛围，就是说，当韩国瑜跟黄国昌哈让这会了啊，还气氛大概哈，明眼人都知道。不过哈，问题在于他们说我们的团进团出，不是说哎所有人哈忘记背票扔。等我三名郎，不是安尼哦，我们可能是3票伫这边，5票伫迄边，啊不3票伫这边，4票伫迄边，够几票伫倒一边。他们其实搞的是会弄到天下大乱嘞，哈。那你怎么看他们现在有一项一个策略？好，所谓的最近团进团出的定义，大家要听好杨宝桢的说法，因为杨宝桢是在党团里头，从头开会到尾他都在的。所以他把里面的所有状况都跟大家讲了一遍，各种方案都有可能。我们在带团的时候啊，有一种叫自由行，有一种叫团进团出。一般带团进去共攀啊点的时候，会跟所有的团员讲说，现在2点钟进去，3点钟再离开。我帽子一转到戴到后面的时候，就全部离开。入去内底，买手表啊，买选酒，买烟罗，拢又在你，我拢无甲你管。3点就一定拢爱出来。这种叫做团进团出，一定要进去，而且一定要出来啊！这叫团进团出。起码民众党的是安尼。这一次立法院院长的选举，民进党赢51张票，国民党有54张票，你两个无党，拢算国民党的登记，拢是安尼好。所以起码民进党差几票？民进党差6票，够我都过半。民众党有8个，所以只要有三个人投了韩国瑜。剩下5票投游院长，游院长还是落选。所以民众党只要3个人投了韩国瑜哦，投了3个、4个、5个、6个、7个、8个投韩国瑜，就是韩国瑜当选。好，那柯文哲知不知道这8个人谁要投谁？柯文哲当然知道啊，经过这2个礼拜开遐尼侪会，看到游院长去，看到韩国瑜去，每一个人的肢体动作，那个笑容。
那一个脸部扭曲 的表情，然后呢，到的时候想要站 C 位，站旁边，要不要抱一下，要不要各式各样，那八个人的动作，柯文哲都看在眼里，所以柯文哲知道这个岛上，那个岛上，这个岛上，所以柯文哲明天会宣布，或者二月一号再宣布，因为他们最想搞暧昧，柯文哲知道答案了，所以他们的团进团出，我判断最后最有可能的方法。就是每个人秉持自己的良心，自己决定要投谁。我们民众党没有在党意架凌驾民意的，党意不重要，民意比较重要。每一个人秉持自己的良心，你想要投谁就投谁，然后也不用亮票，也不用亮票。但是只要三个人投给了韩国瑜，韩国瑜就当院长。这个时候，民众党就跟国民党全部绑在一起，民众党就是整个党。挺韩国瑜，民众党就要回头去跟他的支持者解释说，有一两百万上一次投给蔡英文的那些人，这一次因为没有韩国瑜，所以他们去投了这个柯文哲，这一两百万人，民众党决定把这一票投给韩国瑜，民众党要回头去解释，所以我判断柯文哲已经有答案了。而这八个人如果最后做成的决定是你们想投谁就投谁，这八个人也不会有人反对，也不会有人反对啊，因为只要三个人投韩国瑜，韩国瑜就当选。再讲一遍，民众党只要三个人投给韩国瑜，韩国瑜就当选，这时候民众党就全部绑在一起。如果柯文哲明天宣布的是说各自投自己，接下来的游院长跟韩国瑜就再没赢啊。为什么本来只要处理柯文哲，基本上被各自沟通，然后呢，游院长要处理六个呢，因为要达到6-2，游院长才会赢。那韩国瑜只要处理三个，3-5，他就赢了啊。所以接下来的这个局势可能会更混乱，因为我判断柯文哲应该已经算好谁会投谁，然后他又不想要去掀底牌，算出他自己要去指挥大家。党主席他要指挥大家，他又不想要被人家发现这件事情，可是他算完票，他知道让大家各自去投那一个他心目中想要当院长的人就会当选。静怡委员，你觉得那个气氛已经有那个大势已定的氛围吗？其实他这样算票合理啦，就是说民进党要去努力的票比较多，对吧？那还有一个部分呢，是大家关注到是昨天黄国昌因为韩国瑜就说要跟他来抱一下这个部分。你有没有注意到曾经在民众党在开记者会的时候是记者提问，然后呢，本来是要问黄国昌，但是黄国昌麦克风拿起来之后，然后往旁边看，看了一下珊珊一眼之后，没有回答，麦克风放下来。阿姆哥，咱不赶快哦，咱主导权不是在黄珊珊的身上啊。昨天的主导权，占 C 位的都是黄国昌，有读出什么样讯息吗？昨天那一幕，我看到有蛮多，就是说昨天蛮多十年前参加太阳花，以及这十年来。认为黄国昌所主张的所谓公平正义啦等等很不错的这些年轻朋友，昨天一整天都消化不良啦，好，就是每个人都觉得身体不太舒服。可是也有人说要感谢这一个韩国瑜，因为难得看到黄国昌笑得那么的开心哦，他除了谢谢主席那一次笑得很灿烂之外，大家就昨天那一幕笑得非常开心嘛。那能够让国昌老师这么开心也不容易啦，因为未来他在立法院里面开心的时间可能不会很多啦，他通常都在里面生气气嘛。那其实那一幕我认为啦，我这样讲，大家就问一件事，从2016甚至2018到现在，韩国瑜改变了吗？我想韩国瑜没有什么改变吧。韩国瑜有为他当时去中联办这件事情说啊，我当初不该去吗？没有吗？没有啊。韩国瑜有说哦，我的岳家，我们那个云林那个房子哦，有一些违建的事情，我觉得不是很好，我重新来改变我当时的做法吗？没有嘛。所以很简单，这两个人这几年来没有变的是韩国瑜，可见变的就是黄国昌。
哦，就这么简单。那我会觉得说，慢慢的这是一个脱粉的过程啦。就是那时候不论是当时认为黄国昌很棒，一直到今年一月十三之前还认为黄国昌很棒的这些朋友，在昨天那一爆之后，是不是你的心中开始有点动摇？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值得大家好好来思考的部分。那事实上刚刚在说这个院长选举，你看昨天那个肢体语言，政治人物的肢体语言，理论上来说，政治人物应该要很会隐藏他的情绪。因为政治人物他的这个情绪跟肢体语言一般来讲不外显嘛，这样子的话我不要让你们看得那么清楚，说我就很喜欢谁很讨厌谁。可是昨天的这个民众党的拜会，他拜会两个党团，也拜会了尤锡坤跟这个蔡其昌，就是两个党团都有去跟他们拜会，两个拜会正副院长跟他们拜会。那拜会的过程你去看黄国昌的脸，他在跟谁的旁边笑得特灿烂，好，那这个肢体语言啊，牵着手跟抱起来，我想这种肢体语言其实已经很明显告诉大家说，民众党至少民众党这几位大家认为比较声音比较大的人，他心中属意是谁啦，只是他要做到什么程度。那我倒不认为他们会什么三票五票分裂投票啦，我们在立法院这两届的经验，时代力量通常过去的时代力量，未来的民众党通常会有一种说法叫蓝绿都很烂，所以投我自己。我觉得这个可能性会比较高啦。因为投自己的话也是韩国瑜被保送嘛，因为他进入第二轮之后，第二轮之后就相对多数韩国瑜就赢嘛。那因为这个有两个好处，第一个他们投自己就可以再宣称一次蓝绿都很烂，我是道德的这个，我道德很高，我通通不满意，所以我还是投给我自己。但是爱公我喝水啊，不然国民党会觉得啊，你也不听我，我早为什么说爱你？没来的功课啊，你就定第二波你就赢嘛。最终国民党赢了，赢了这个里子不需要这个东西嘛。这个事情因为在过去两届以前，时代力量就常这样做。他们就说蓝绿都很烂啊，你之前什么事情都没有怎样，叫他投国民党他投不下去，可是他又不愿意投给民进党，因为某些条件可能没谈好。所以他投给自己，可是投给自己之后发生什么事？过去的经验就是，当时代力量投给自己之后，你会多一席国民党招委。这已经发生两三次了。发生两三次了。对，那事后民众在讲，他说没有啊，那是民进党不长进，没有办法有两席招委，怪我什么？不能怪我，我只是不想投给他们而已。那我个人认为，以过去的两届的经验，这是一个他们最容易打的牌，就是我投给我自己啊，因为你们蓝绿都很烂，先把两边再各打五十大板，你把好了，我就不要比较，这两个东西你都各打五十大板，认为自己最清高，可是结局就会回到大家其实原来他们不敢投，可是真正要达成的就是韩国瑜变院长。我接一下，因为季莹刚才讲的下午已经有迹象了，因为你知道你在观察民众党的这个党团你会有一个困扰，就杨宝珍讲话到底有没有代表性？但是这个其实一开始先是陈昭之讲的，对，他是有一个脉络可循。好，就是说，如果你看陈昭之、杨宝珍，尤其是杨宝珍那个讲法，就是他会第一个会改变我们对团进团出的那个定义跟印象嘛，就是团进团出以后这四个字写出来的定义会不大一样。好，你说不要紧，为什么刚才说静怡刚才讲的已经接出来了？下午就有知情人士就放话了，那个放话的内容呢，跟静怡刚才。在推估的状况很接近，为什么？他们有讲说，这个第一阶段投自己，第二阶段呢有几个不同的方案，一个考虑不进场，直接跑票，我就不进去领票了，然后或者呢，第二阶段呢，每一个人呢盖自己，就是你刚才讲的盖自己，八个人嘛，八个名字嘛，那第三个方案就是说八个人都盖同一个名字。好，这里面最好玩的，因为刚才听到静怡讲那个八个人盖自己，陈东豪盖陈东豪，对不对？确定不会跑票。对，哇塞嘞，技术性量票，对吧？陈东豪盖陈东豪嘛，李明贤盖李明贤嘛，绝对你没盖出来就是跑票啦。对，所以也是定义一种，我确定我们党纪彰显。好，可是我如果逆推反过来想。其实是尤锡坤还是韩国瑜，其实我没那么在乎了。那我在看的是柯文哲对这个新党团的八个人的影响力，或者说控制力到什么程度。如果走到八个人每一个人盖自己，那表示对这八个人都不是很放心。对啊，没有信任感。是啊，盖自己你就不要去盖就好了啊，啰啰嗦嗦你去盖干嘛？
不等唔怎样呢？不是、啊、你八个都不准进去投，不是一样吗？哦、这个也可以，权呐，这个也可以。盖跟不是啊，八个都不要进去投，就没有跑票的问题。先买一下，好像有盖比较有参与感，盖是一种量票。我很乖，啊、不进场，我对，好，我效忠。对，可是关键还是他到底有没有办法有一个集体意志啊？嗯、不要说党意了，就是说，因为你一个新政党嘛，啊，你要扮演关键少数嘛，那个关键这两个字有没有出来？哦、你关键没出来就是少数，嗯，关键有出来，那八票就不是八票。好，但是我们刚才讲的所有的方式里面的推估里面，都要恭喜韩国瑜。好，从恭喜韩国瑜这件事情呢，再回到国昌老师身上，昨天那个早上那一幕，我最喜欢的一个画面，嗯，是。这个他们不是互相让吗？一楼到二楼吗、嗯？然后转个弯，不是时代力量的那个党的办公室吗？要更上一层楼吗？然后我们韩国瑜韩总讲说、欸，是不是到了？嗯，然后国昌老师就不要还要再上去一层楼。嗯，要更上一层楼。双、欸、关羽，嗯，好不好？因为韩国瑜怎么会看到时代力量的？的招牌，然后闲聊两句，情何以堪啊？闲聊。好，那回过来刚刚在讲说那个韩那个拥抱。嗯，好了，就大家不要那么残忍，好不好？不要拿时代力量的黄国昌讲的话去要求台湾民众党的黄国昌的抱抱，好不好？时代已经不一样了，时代已经不同款了，时代已经不对了。所以这阵是民众党的代，民众党嘛，民众党嘛，是民众党时代的黄国昌了。所以啊，千万千万不要拿现在的黄国昌去问说啊，你以前发生什么事情？大家。一场误会，把它忘了吧。